好啊，马上开始了啊，请抓紧时间登录啊，抓紧时间登录。抓紧时间啊，抓紧时间。啊，我们开始了啊，今天很荣幸跟大家一起和中餐通讯啊，中餐通讯是美国餐馆行业最大的一个媒体啊，他们每年每个有自己的这个杂志啊，这个帮我们华人在过去很多年做了很多事情啊，跟中餐通讯的老板我们比较熟悉啊，比较好。中餐通讯最近出台了一系列的这个协助啊，我们在美国奋战的一线的这个医护人员的，帮他们提供午餐。通过我们中餐馆业协会，通过我们发动我们当地的这个中餐馆啊，帮我们奋战在一线的美国的这个医护人员提供了很多免费的这个lunch，你看，所以呢，他们搞了一个中餐基金会啊，这个募捐了很多资金啊，做了很多好事情。今天我顺便啊，提一下我们中餐通讯啊，老板 Betty 等等，我们的团队，在过去很多年，把我们中餐馆行业做出很大的贡献啊，一直啊，我每年都参加我们中餐通讯的年会啊，非常非常的好。今天呢，主要跟大家介绍一些这个与中餐馆行业有关的一些政府的补贴，怎么样去申请，有什么样的要求等等啊，也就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这个讲座好吗？明天是是4点钟啊，明天是4点钟，是洛杉矶中文电视台啊，聘请我做一个讲座啊。我们在座的呀，这个我的这个铁杆粉丝也可以参加。明天是洛杉矶啊，华人资讯网啊，现场直播，这个是一个很大的平台。明天是4点钟啊，4点钟。到时候我们也发一个通知给大家，发一个链接，好吗？我们的团队呢，继续使用我们这个软件，他们有他自己一套软件，这个直播的啊，是有专门的主持人等等啊。明天注意是4点钟啊，哦，星期五不是明天啊，星期五，对不起啊，明天我们还是5点钟，后天星期五的时候呢是洛杉矶华人资讯网，这个是在目前在美国比较最大的一家这个资讯电视台啊网站，他们明天跟我约了大概30分钟的这个线上的一个这个分享。今天我们有 PPT 的啊，今天完了以后呢有录音，等一会我会把这个录音的这个 YouTube 发给大家的啊，等一会我们发给大家。今天我们来主要讲这个三个方面的内容，第一个呢是 coronavirus 跟 COVID-19。申请补助的补助金的一个专题讲座啊。首先呢，我们要介绍一下从 EPSL 叫做 Emergency Sick Leave 到 Family Medical Leave 啊，到最后呢到 Unemployment 啊 Unemployment 三部曲来实现啊天天在家里面可以拿收入的这样一个啊我们一个新的产品好吗？第二呢讲一下这个餐饮业能够拿到什么样的政府补贴。今天一共准备了12个项目。专门是给我们中餐馆行业啊同事们提供的一些服务，然后呢再介绍一下美国餐馆业协会对各类补贴以及如何去申请，所以呢是很关键的一个这个讲座。今天啊，我们三角会计事务所呢最近呢收到了很多这个媒体的采访啊，这个我们侨报，还有我们这个很多大的房地产公司啊，因为美国的很多律师楼啊，让我们来帮他们，很多大的客户让我们给他做一个规划设计，怎么样去申请补贴啊？这一次这个 coronavirus 对大家的影响是很大的，非常非常大，所以这个各种补贴也是满天飞啊，眼睛都看花了啊，这跟看美女一样，这个看的太多了以后眼睛看花了，不知道到底选谁好了啊。所以我们现在呢，介绍大家大家做一个 package，怎么样去能够 maximize 你的这个 benefit？OK，所以呢，这是我们公司的目标，把大家最大化的能够申请到各种与餐馆业行业有关的一些补贴，不拿白不拿，
老美比我们跑得快啊！今天开始，那个1200块钱的 check 慢慢的已经开始到账了啊！请大家注意一下，好吗？查一下你的账号有没有拿到1200块钱啊？小孩子500，两口子2400，再加一个小孩500，两个小孩1000，1000再加2400，3400，好吗？三个小孩再加500啊！这个支票今天已经有相当一部分人已经拿到了哈。所以我们来讲这个三部曲啊，就 emergency paid sick leave 到 family medical leave， 然后最后到 unemployment 啊，这怎么回事情呢 ？OK， 首先我们讲一下这个紧急带薪休假，就 emergency paid sick leave EPSL 怎么样去申请它？它是一个什么东西？啊，最近国会通过了一个新的法案，我们叫做什么呢？叫做 Family First Coronavirus Response Act。Okay, the Family First Coronavirus Act requires certain employer to provide their employees with paid sick leave or expanded family and medical leave for specific reason related to the coronavirus. Okay, 具体由 Department Labor, Wage and Hour Division 来具体负责实施这个项目啊，具体实施。分的比较详细了啊，这次分的非常详细了。Generally, the act provides that covered employer must provide all to all employees. 你要提供的话，必须给所有的员工都提供，不能只给不能只给你好朋友提供，然后不喜欢的朋友不给他提供，这是不行的，必须要这个提供。主要分两个大的板块，第一个呢 2 weeks up to 80 hours paid sick leave.At employees regular rates, 平常人家拿多少钱，照样拿多少钱，一分不少，好吗？平常别人30块一小时，现在回家啊，带兵休假的时候也是30块钱一小时，这是两个星期，好吗？两个星期啊，这什么原因呢 ？Where the employee is unable to work because the employee is quarantined, 啊，这个员工呢，由于肺炎的问题呢，被隔离了。啊，这种是你必须要100%的要付给他。第二种情况，第二种也是 2 weeks of paid sick leave at 2/3 of employees' regular pay rate， 按照以前员工的1/3的工资。有什么原因呢 ？Because of the employees are able to work because a bona fide need to care for individual subject quarantine。你们家庭有一个老人或者一个小孩啊，要求政府要求他们强制性的隔离，那你必须要去照顾他。这种情况下也是两个星期，可以拿到多少钱呢？可以拿到你以前工资的1/3，好吗？以前工资的1/3啊，这个请大家尽快的这个加入啊。那 covered employer 有哪些 employer 呢 ？The paid sick leave and expect family medical leave provision of the FFCRA, F 什么意思呢 ？Family First Coronavirus Response Act apply to certain public employer. 什么叫 public employer？ 上市公司 ，and private employers， 包括公众企业和这个私人企业 ，with fewer than 500 employees， 员工一定不能超过这个500个啊，就是。他的一些具体要求 qualified reason for leave， 你必须要有什么样的理由才能够带薪休假呢？有六个原因啊，有六个原因。Number one is subject to federal, state, or local quarantine or isolation order related to the COVID-19， 必须有当地的州政府或者地方政府要求你。这个地区必须要隔离，这是第一个理由啊，这是第一个理由，一共有六个理由，好吗？这是第一个理由。第二个理由 ，has been advised by the healthcare provider to self quarantine related to the COVID-19。医生建议你要隔离一下啊，比如说你去出了个差，去了一趟加州或者去了一趟纽约。回来以后呢，你的医生给你打电话说，哎，你必须要在家里面隔离14天，好吗？这种情况下，第二个理由，第三个理由 ，is experience COVID-19 symptom， 你自己感觉到你好像感染了这个 coronavirus，
啊，这是第一，有这个症状，但还没有 confirm 啊，在没有 confirm 之前，你自己感觉到有这样的症状，那你是啊可以做带薪病假的，好吗？第四个原因 is carry for individual subject to an order described in number one, self quarantine as described in number two. 第四个呢是照顾自己的家人，这个家人呢，政府要求必须要强制性的隔离啊，这个是第四个条件。第五个条件 is caring for child whose school or place of care is closed. 啊，你小孩子学校或者幼儿园放假了，你必须要带着家人。那这个八岁以下的小孩必须要有大人陪伴，那这是第五个理由。第六个原因 is experience any other substantial similar condition specified by sector of health and home services 啊，还有其他的一些症状与这个病毒有关系的啊，这个由这个联邦政府自己定义的一些原因，好吗？这六个原因的这个啊带薪病假的时间和 period 都不一样，好吗？ period 都不一样， OK？ Duration of leave 可以待多长时间呢？ OK？ 第一个原因一直到第四个原因和第六个原因的话， all full time employees is eligible for up to 80 hours of leave。 啊，由于第一个原因到第六个原因，第一到第四啊，第五不算啊，第六个原因，由于这五个原因造成的话，你可以在家里面待80个小时，也就是2个星期 ，OK。然后呢，就是 full time 员工。如果 part time 的员工呢 ，is eligible for number of hours of leave that is employees works on an average over 2 weeks period。啊，你这个 part time 的，你能够在家待多长时间呢？就是你在这个企业关门之前，比如说你一个星期，2个星期大概上一个星期20个小时，2个星期40个小时。那你的带薪病假的时间呢，也是按照这个20个小时来算的，20个小时。那这个，第五个原因 ，full time employees eligible for up to 12 weeks of leave at 40 hours a week, and part time employees eligible for leave for number of the hours that employee normally scheduled to work over the period. OK。第五个原因呢是这个可以一个星期拿40个小时啊，这个付多少钱呢？请大家能拿到多少钱呢？由于第一个、第二个和第三个原因造成的这个回家带病休假的话，一个星期啊最多不能超过一天不能超过511块啊，这两个星期总共加起来不能超过5110块钱啊，就是规定你不能啊拿的太多。那由于别的原因，由于第五个原因啊，第五 ，employees take leave shall be paid at 2/3 of the regular rates. OK， 一天呢最多不能超过200块啊，这两个星期呢不能超过12000，好吗？这是规定啊。第五个原因，因为它不是那么很严格的。第五个原因是什么呀 ？Is carry for child， 就是因为你在家里面要去啊看小孩子学校放假，由于这个原因造成的话。你做带薪病假一天不能超过200块，这两个星期呢啊不能超过12000，所以这个都说得很清楚啊，能拿多少钱啊，最多的可以是12个星期，前两个星期呢叫什么呢 ？Emergency sick leave， 后面的10个星期叫什么呢？叫做 Family medical leave 啊 ，leave at， 所以这两个加起来12个星期，那12个星期完了以后怎么办呢？啊，你可以去申请失业保险，所以通过这。Family sick leave 到 family medical leave， 最后到 unemployment 这三部曲可以待在家里面啊，37个星期不用上班一样的每天有工资啊，这个就是我们所说的三部曲。具体啊，这个我们上次已经说得很清楚，好吗？所以这个关于这个 emergency paid sick leave 啊，叫 EPSL， 我们就说到这啊。这个具体，但是你要求。你在这个病毒来之前，你已经帮这个老板打工超过30天，你不能说，哎，我这个4月1号再来参加这个，可以吗？不可以的啊，这个不行，好吗？这个4月1号之前啊，你已经帮这个老板打工打了最少30天以上，那你就可以拿带薪病假啊，带薪病假
这中国企业一般都不怎么用啊，美国企业用的比较多。Family Medical Leave 叫什么呢？叫家庭和医疗请假方案啊，就是啊，我们所谓的10个星期啊，我们有2个星期的，还有10个星期啊。这个那失业保险金呢？昨天我说的很清楚啊，有3个原因你可以去领失业保险。哪3个原因啊？首先第一个原因呢？Are employed due to the no fault of your own。你这个失业不是由于你自己的原因造成，就是必须啊，这个条件必须是老板把你炒掉了，或者是由于天灾人祸啊，就这次病毒啊，那就是一个 unemployed due to the no fault of your own，不是你自己造成的，好吗？第二，you must be considerable monetarily eligible，你必须要以前要赚钱才可以。好不好？你以前你没有上班，对不起，很多人报上去以后批不下来，怎么办呢？你以前没上班嘛？你以前没你临时抱佛脚，跑到一个餐馆打个工，那个不行的，好吗？那个不管用的。第三个条件，you must be able, available, and actively seeking for work。第三呢，你必须啊，能够充分的做好准备，积极主动去寻找新的工作啊，这三个条件必须要满足，才能够去申领失业保险，好吗？失业补贴，或者这个叫 unemployment benefit，或者叫 unemployment insurance，或者 unemployment compensation，这几个说的都是同样一个东西啊。It is also important to remember that unemployment insurance payment are not guaranteed to everyone who filed claim。你申请了以后呢，不等于你能够批准，好吗？一般来说呢，都批准的概率还是比较大，好吗？The presentation，今天我们主要讲 monetary eligibility to establish claim，你要有什么样的收入才能够拿到这个钱？Issue that affect employment payment，有什么样的问题可以对你的申请不利？And filing your claim for unemployment insurance payment，怎么样去拿钱呢？Deliver your unemployment insurance payment，怎么样去取钱？Filing your weekly certification to receive a payment，每个星期呢要去在政府的这个电脑里面要去革新一下。哎，你今天在哪里找了工作？明天在哪里找？再发了几个微信，发了几个简历，啊，打了几个电话，这些东西要给他们提供，好吗？要什么样的工资收入才能够保证你能够拿到失业保险呢？啊，在于我们北卡。啊，在北卡，在过去两个星期，在过去两个季度啊，在过去两个季度啊，每个季度的收入不能低于780美金啊。你的收入低于780美金以后就拿不到了，好吗？就拿不到了。所以说呢，怎么去算？就算的很复杂的啊。怎么什么原因可以影响你的这个补贴呢？这个首先呢，这个政府要决定来确定你这个到底能不能拿。第二，你这文件没做好啊。第三呢，to file weekly certification for each week you wish to receive，每个星期你想拿钱，对不起，你要去在这个他的官网里面去做一个早请示晚汇报。哎，我今天去呀、啊，在一个餐馆找了工作。另外一个原因，他要跟你说，他帮，哎，我帮你找工作。我正好有一个这个亚马逊需要找这个，外送的一个司机，他给你提找了工作，你要不去，对不起，那你下个星期的失业保险就拿不到，是吗？所以这个有很多很多的限制，希望大家能够这个去注意一些这些啊，注意一些。那自雇的这个可不可以拿呢？自己这1099的也能拿啊，也能拿，它算法不一样嘛，算法不一样，所以我们刚才讲到的三部曲。下面我们来讲一下具体这个餐馆业有哪些资金可以去申请，好吗？哪些资金？今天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11个渠道，今天给大家这个奉献一个大礼有11个与餐厅行业有关的渠道可以申请不同的基金，好吗？可以申请不同的基金。一个什么呢？Restaurant Employees Relief Fund 啊，这个餐馆员工的这个救灾基金。第二个呢，我们叫做
Warfare Wage Emergency Fund， 叫做 Warfare Wage 啊，公平工资的紧急啊资助基金。第三个 RWCF Direct Trust Relief Fund 啊 ，RW 是什么意思呢？餐馆工作者啊 ，R stands for restaurant，W for worker，CF Direct Trust Relief Fund 这是第三个渠道。第四个 YAP Small Business Program， YAP 大家知道吧？你在这个网上去订餐的时候，哎，我去了一个，我来到这个北卡，我来到旧金山，我想去吃个中餐，我在网上去搜一下哪一家这个评价比较好，通过 YAP YELP 啊，通过这个评估系统啊，这次呢，他们赚了不少钱啊，大家他这两年发展的很快。他赚了不少钱怎么办呢？这次把他的赚的钱拿出来一部分做一个 YAP Small Business Program。 第四个实际上是第五个 Another Round Another Rally、啊、又一个基金、啊、名字很怪，叫做 Another Round Another Rally， 这个基金也有资金给餐馆业、啊、给餐馆业。下一个呢是 NC Restaurant Works Relief Fund， 北卡餐馆业、啊、紧急救援资金、啊、基金。然后还有我们这个 Deaf Small Business Emergency Relief 啊，就专门给餐馆员。还有一个 SBE WFF 啊，这个基金也可以给啊餐馆去申请补贴的。还有一个 Tennessee Action for Hospitality， 田纳西州啊这个基金啊叫做 Tennessee Action for Hospitality。还有一个纽约呢，有个叫什么呢 ？NYSBDC 啊 Small Business。啊 ，DC 啊，什么意思？我们没去了解。最后一个呢，叫 Restaurant Opportunity Center Relief。所以我们一共有十一个渠道啊，可以奉献给我们做餐馆行业的，在家里面去收集这方面的一些信息，好吗？首先，我们来看一下 Restaurant Employees Relief Fund， 叫做餐厅员工的援助基金啊，餐厅员工的援助基金。这个呢是500块钱，据说这个钱已经被老外拿的差不多了啊，我们中国人卖了一部，已经这个钱已经没有了。Short term COVID-19 related hardship in paying any of the following expenses， 如果你付下面的这些费用有困难的话，你可以申请这个$500的这个补助啊 ，home rent or mortgage。家里面这个付房租付这个房贷有困难的话 ，car payment or transportation cost， 车贷付不起的 ，utility bills，student loan payment， 你的学生贷款啊到期了，你必须要可以拿这个钱去还 ，child care，OK、okay, 带小孩子的费用 ，babysitters，medical bills， 医疗卫生账单，医院的账单就是必须可以拿这个钱来付。Groceries， 买面包、牛奶等等，这些也可以用这个钱去，好吗？所以呢，这个关于这个 Restaurant Employees Relief Fund， 我们有大概有30几个，我们动作比较快啊，帮我们北卡的老板申请了30多家，好吗？现在已经没有啊，这个钱已经没有。虽然说500块钱不多，但是当然是按照每一个人头来。你们一家人4口人在餐馆打工的话，那可以拿到2000块钱，这个钱已经没有了。Eligibility part-time or full-time in the restaurant industry at least 90 days in the past year、啊、在去年一年中你必须在餐馆干过90天以上、这个是第一个条件。第二、primary sources of income is in restaurant industry、啊、你的主要经济来源呢是来自于餐馆餐饮行业、experience decrease wages or job loss After March 10, 啊，从3月10号以后，你感觉到你的工资已经降下来，而且呢，已经工作都失去了啊，现在没有工作了，这个也是合理的啊，这是其中一个原因。第二，最后一个呢是 Live in the United States， 必须要居住在美国本土，你回到大陆以后就不行了，不能申请，或者是这个美国领土以外的一个军事基地。这个或者是 US territory， 山后塞啊，这个百慕达呀、啊、等等这些地方、啊、这个也算、okay?
over the age of a legal majority in the U.S. state of territory. 啊，达到的合法年龄，啊，合法年龄要超过，你不能说一个小孩子，啊，十岁的小孩子你可能不能拿500块钱，他拿不到的，一定要达到可以工作的年龄啊。工作的年龄说成18岁，18岁以下的想在餐馆打工，那条件太苛刻了，大家都知道。啊，要去填一个表格，叫什么 ？Youth Employment Certificate or Permit。啊，18岁以下的这个小孩子在餐馆打工，必须要有填一个表格。这个表格要他父母签字，他自己签字，餐馆老板签字，还有 Social Service 也要签字啊，非常繁琐的一件事情啊，非常繁琐。啊，那这些人可以申请这个基金啊。那第二个基金呢，叫做 Welfare Wage Emergency Fund。叫小费服务啊啊 ，welfare 啊，这个 welfare 就是呢公平 wage 啊 emergency fund， 英文叫做 welfare wage emergency fund。这个基金怎么去申请呢？啊，这个是比较低啊，213块钱，好吗？啊，对于我们中国人来说可能不是很感兴趣，但是对于老外来说也是不错的呀。有什么样的 eligibility 呢？Restaurant workers, delivery workers, drivers, and other tips and service workers, 收小费的人啊，收小费的人都可以去拿啊，送外卖的呀，等等等等。Involved in a member of welfare wage, welfare wage 它是一个 program 啊，就像一个工会一样啊，工会一样，你要去参加它，成为它的会员才可以，好吗？Sign up with the welfare wages and participate in a confirmation interview.哎，还要做一个小的面试啊，几句话问你是不是在餐馆工作等等啊，一个面试啊，小的面试。所以这是叫 Welfare Wage Emergency Fund， 可以给餐馆行业提供。下一个呢叫RWCF Direct Crisis Relief Fund。RW stand for 什么 ？Restaurant Worker 啊，与餐馆行业工作的啊工作人员啊，这个不管你是大厨、包炒、打杂、洗碗、起台、看吧。前台经理、收银等等这些工种都可以拿到的啊，都可以拿到的。那它有哪些具体要求呢？这个资金比较多，好吗？这个一共360万美金啊，这个基金还现在还有钱啊，这个还有钱的啊。援助的方式呢，50%呢，direct cost relief individual restaurant worker。这个50%的这个钱呢，是专门直接给这些在餐馆打工的啊，餐馆的工作人员。餐饮啊，我们具体说具体一点，餐饮行业包括旅馆呀、啊，包括这些给你反正提供服务，这个不一定是就是餐馆啊，餐饮行业啊，这个餐饮跟餐馆是两回事情啊。啊，25%的呢 zero interest loan，OK，、okay? 剩下的呢25%的这个要还给他们的 ，OK， 啊，这个是这个25%的是没有利息的一个贷款啊，你要还给他们。啊，另外一个25%呢是 zero interest loan for restaurant to get back up and running， OK， zero interest loan， 啊，就是说一共100%，他把它分成3个板块，第一个50%呢是直接给你的不用还了，第二个25%呢是这个没有利息的，但是你要还给他们，第三个呢是也是一个没有利息的这个小贷款，然后呢 get back to 等你餐馆开门以后呢，把这个钱还给他，所以这个360万呢，啊，分成3个板块，50%呢是拿起就不用还，剩下25%呢是零利息啊，但是呢，这个餐馆一旦开门以后呢，马上要还给他啊，要还给他 ，maximize 25 per person one time grant， 最大一次性可以拿到2500美金。你们家里面如果有4个人在餐馆打工，可以拿到10000块钱。这个现在我们正在帮客人申请，这个我们现在啊正在这个资金现在还有名额的啊，因为它是360万嘛，360万资金还是比较充足的，所以现在如果有申请的话，可以跟我们直接联系啊，直接联系，叫做 RWCF Direct Cross Relief Fund， 这是一个基金。那下一个呢是我刚才说过的 YAP Small Business Program， YAP Small Business， YAP 就是这个它跟另外一个项目叫 GoFundMe， 啊，跟
跟这个公司联合起来的做的一个项目啊 ，Yap 跟 GoFundMe 这两个合起来做了一个这个项目。这个就具体怎么操作啊，我们可以给大家去帮忙啊，帮你们去弄啊。这个是500个for first 2,000 eligible business that can claim or otherwise start a fundraising。就是给餐馆的嘛，就是给餐馆啊，这个是这个金额不多，就500块钱，但是呢，这个名额是2000个名额，这个名额不多啊，不多，钱也不多，几百块钱而已。那他这个爱心嘛，这个他有什么样的要求呢？第一，你餐馆必须要在美国境内。第二，have claimed their business on Yap by March 22, 2020，在今年3月20号之前，你已经和他们是有这个合作关系的啊，已经是他们的客户了。换句话说，你要去用他的服务，我们要用他的服务。have found a few locations，你的这个分店不能超过5个，好吗？你要是连锁店，像麦当劳这种就拿不到。分店不能太多，好吗 ？I will be listing in at least one of the following category，必须要是餐厅，是快餐，这个快餐店，跟夜生活的酒吧，这个 SPA 沙龙等等这些，你这个按摩店、理发店，美容店这些都可以去申请的啊，这个。不光是一个餐厅，好吗？设定范围稍微宽一点啊，稍微宽一点。那我们下面还有一个叫另外一个基金呢，叫 Another Rally 啊，这个名字很怪啊。Another Round 就是另外一圈啊，这另外一圈 Another Rally 什么意思呢？就赛跑的意思啊，赛跑大家叫 Motorcycle Rally，大家知道吗？就是这个竞赛啊，像这样的一个东西啊。Rally 就是我们这个这个。然后我参加他那个哈雷摩托车的 rally，每年各个摩托 beach 5月份的话有一个很大的几十万辆摩托车的一个 motorcycle rally 啊，我们去参加很热闹，好吗？可惜今年这个病毒，我估计可能开不了，太可惜了。他的要求呢比较简单啊，这个我们可以帮你申请这个也是给你500块钱，不多。但是呢，你这个地方拿五百，那个地方拿是五百，10个地方拿不是5000了，不是？大家不要觉得好像这个，500块钱对我来说没什么。你作为一个餐馆工作，你这次受到影响，你就可以去拿这个钱，好吗？不要去客气，好吗？Provide emergency aid for anyone who is chef, server, bartender, dishwasher or any other hospitality roles。这个主要是给餐馆的大厨。服务生这个酒保，还有这个洗盘子的人还有别的与餐饮有关的这些人员，可以拿到500块钱啊。这个资金现在还有名额啊。NC Retire Restaurant Worker Relief Fund，北卡罗来纳州餐饮工人的救助基金，这个还有钱的啊，这个有钱，这个也是500块钱 One Time Grant，一次性的500块钱给你。Eligibility 要什么样的要求呢？Hospitality employees of North Carolina restaurant or hotel face financial hardship，这个必须要是北卡的餐馆才可以申请。Application will be scored on，他要去评分，谁的分最高谁这个拿到了也是先来后到。Level of need 需要的水平，急需还是一般有的人就没这个钱就活不下去了，那肯定会先考虑他们。Number of years employed in the hospitality industry，在餐馆行业混了多少年了10年跟2年不一样的他要考虑考虑的是谁，这个钱到底先给谁后给谁，好吗？Employee verification，要给你们老板打个电话确认一下，张三在你餐馆工作过没有？这个要去认证一下，好吗？500块钱不多，但是呢，有10个的话，那就是5000块钱了，就不要这个。还有个 Danforth Small Business Emergency Relief Fund，就是给科罗拉多州的，好吗？Provide up to seven，可以拿到7500美金这个也是不用还的，好吗
eligibility, industry who impact by the coronavirus pandemic, such as food industry, nail salon, barber shop, home childcare providers, and retail shop. 这个范围比较广了，不光是给餐厅的啊，这个指甲店、沙龙、理发店，还有这个托儿所啊，这个零售店都可以申请啊。这个$7,500啊，这个for business owner with the city or county of Denver 必须要在丹佛市的这个企业才可以，好吗？啊，所以呢，这个我们可能申请不了，我们不是科罗拉多州的员工，好吗？还有下一个呢，基金呢叫 SOBBEWFF 啊，这个还比较长一点啊。这个是给佛罗里达的这个餐馆业啊，这个 Food Network Cooking Channel South Beach Wine and Food Festival 啊，这个很长的。这个大家经常看一个电视嘛，这就经常给你人家大厨教你怎么做菜啊，就这样一个组织搞的一个活动，好吗？搞的一个活动。Provide immediate financial support to independently owned and operated restaurants and bars. 啊，这个必须给那些独立经营的餐厅，不是连锁店啊，麦当劳啊、温迪斯啊，这些他们拿不到的嘛。必须不能是连锁店，连锁店拿不到。看，啊，based on Miami, Dade County, Broad Counties, Palm Beach County 等等啊，它对地区有限制的啊。如果有佛罗里达的朋友的话，可以申请这个啊，这个不错，$7,500，挺好的。对，一个田纳西有一个给我们餐馆业的一个叫 Tennessee Action for Hospitality， 嗯，有这样一个基金，一个人也可以最高拿到$1,000的赠与，这个也是不用还的，好吗？我们每次看到我们说的基金啊、补助啊、补贴啊，这些都是不用还的。说什么零利息的贷款呀、啊，什么这个那个贷款，凡是提到贷款两个字的话，都要还回去的。所以大家要注意一下，我们申请的时候呢，我们这一次选出来的21个州，大部分都是不用还的。所以呢，我们花了很多时间给大家在准备啊。Application will open on Monday, April 13th， 刚刚开放啊，前天才开放的啊，4月13号才开放的。Based in Tennessee with the operating business license in March 1st, 2020，必须是田纳西州的生意。啊，这个企业，而且呢，这个在3月1号之前，2020年3月1号之前已经拿到了商业执照的这种企业才算，别的不能算的啊，别的不能算的，好吗？啊，最后一个呢是叫做 NYSBDC 纽约小型企业发展项目啊，这个也是给餐馆行业的 ，working to assist small business owners have several support program， 啊，这个他们自己也有一个 PPP 啊。纽约他自己也有一个EIDL 啊和一个这个 PPP 好吗？啊，然后有 SBA 跟他们自己州搞的，这个对于纽约州的同事有一些帮助。有什么样的条件呢 ？Provide small business with working capital loan up to $2 million 啊，这是一个贷款，可以拿到200万啊，最多可以拿到200万。OK，eligibility 有什么样的条件呢？Business is experienced business loss due to the coronavirus. 这一次呢，这个生意会受到影响的。Loans are not intended to replace the loss of sales or profit or expansions. 啊，你的生意掉下来，他不管你。啊，这个是这个，或者你的利润降下来，他不管你。他主要目标呢，还是要把员工留住啊，水费、电费、房租要付清。所以这个是跟联邦的那个 small business ERDL 是差不多的，非常相似的。OK， 最后一个呢叫做 restaurant opportunity center relief， 餐厅业中心的救济基金啊，这也是一个基金啊，一个人可以拿500块钱啊 ，tax application on daily cut off when it reaches to capacity on that day， 每天他给几百个名额，每天这个名额到了以后呢就没有了啊，就是每天就那么多啊，所以呢，我们今天关于这个餐厅的这个对我们餐馆行业的这个各种各样的有11个不同的这个免费的基金，然后呢，这个还有讲了一下这个3-1的，从这个 emergency sick leave 到 family medical leave， 最后到失业啊，这37个月，
不用上班，每天有都有工资收入。最后我们讲了十一个与餐馆有关系的啊，免费的不用还的啊，补贴有五百的，有2500的，有7500的等等啊，不一样。这些呢互相不冲突啊，互相不冲突。所以说呢，它每一个都有一定的条件，但是呢条件都非常的容易满足。所以大家如果啊，如果对这个对这些申请这些基金有兴趣的话，你扫描一下我们这个二维码啊，扫描一下二维码，然后呢，我们可以尽快的给你去申请啊。具体怎么申请，流程的话，我们自己啊会告诉这个，我们自己会掌握的，好吗？所以今天非常感谢大家这个来这个听我的这个讲座啊。明天是正常，后天是洛杉矶华人资讯网，是一个美国最大的一个。媒体啊，跟我做一个这个联合直播啊，就希望大家啊，是洛杉矶时间是1点钟，也就是我们时间是4点钟啊，希望大家都参加一下。我两个软件同时在使用，你们这个用我的这个软件呢叫 Easy Web 呢也可以，他们有他们的软件，我们有我们的软件。所以我现在我的讲座呢，有的时候是一天两个团队同时进行。今天呢是我们中餐通讯啊，中餐通讯，他们的总部在旧金山啊，老板跟我们很熟，每年他们的活动我都去参加了啊。这次呢，他特别提出了餐馆基金啊，帮助啊这个餐馆也促进他的销售啊，然后呢再帮从中餐馆行业帮我们在战斗的一线的美国的医生和护士，帮他们提供了很多免费的午餐。所以啊，这次呢，非常感谢中餐通讯给我们提供这样好的一个平台。希望今天的讲座呢，可能大家能够受到一定的这个收益啊。然后等一会儿我会把这个做成一个这个叫什么 YouTube，然后发到这个群里面，大家可以如果没来得及听的，可以去再听一下。如果觉得这个东西有用，可以发给你朋友，让他们也听一听。OK，感谢大家。下来我来提几个问题啊，大家还有几分钟的时间，可以问几个问题，有没有人有问题没？做餐馆的多不多？这次？杜宁，你说什么？Reply ND，杜宁。申请必须是3月以前，那他们注册过的企业。Yap 啊，对对对，没错没错，就是他有规定的啊，你现在这注册了就没有用啊，现在申请不行。有没有别的问题啊？有没有别的问题？有没有？这次今天我们来做餐馆的行业的多不多？餐馆行业的多不多？如果没有问题，我们今天到此为止啊！谢谢大家，我们明天下午5点钟见，后天下午4点钟啊，洛杉矶是华人资讯网是一个很大的平台，到时候请大家参加啊！谢谢，再见。Rita 说什么？如果申请到了 PPP 的，现在疫情关系放假在用。放假回家以后，只要在6月30号之前把员工招回来就完了嘛。那只要6月30号把员工招回来就可以了，必须可以发工资。对对对，没错没错。哎，谢谢大家啊，到此为止。